安一日游怎么玩？这集帮你把最顺的住宿和交通安排好了。到底哪间才是传说中最好吃的法国面包？还有一生必看的震撼大秀，超好玩的惠安行程马上出发！早安，我们今天要去惠安，从岘港到惠安大概也要40到50分钟左右。我们这次同样也是选择在 KKday 上面包车，如果你随机叫计程车的话，有可能计程车的品质参差不齐。包含像我们去巴拿山也都是休旅车的车型来迎接我们。包车的过程有什么问题，你都可以找得到平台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。所以我比较不会去找私人包车，因为假如中间你过程发生什么状况的话，私人比较难去帮你承担一些责任及风险。这间饭店小小的一个缺点，因为它位于巷子里面嘛，但是有点难找。前面的巷子啊，因为刚好在铺路，所以不太好走。然后我们就从外面的主干道进来这个巷子之后，就可以到这间饭店。来到这间饭店啊，我想说，我是来到毕卡索的家吗？连厕所这里也挂了超多幅画的。它的壁贴很有艺术风格，看一下户外的泳池，哇，都是鹅黄色的配色。这个位置真的是闹中取静耶，因为惠安古镇那里晚上其实蛮热闹的，以及靠近大马路啊，会有一些机车的声音。这间饭店位在巷子里面，晚上可以在这里好好睡个觉，不会受到外面很热闹的声音打扰。我真的很喜欢这种饭店啊，它的阳台被绿色植皮包覆的感觉，这是灯笼，结果这边有一个超大的，这真的是水果叶啊，好大一颗哦！这间饭店有提供 SPA 服务，有 10% 的 discount， 账目表可以在这边看。早餐的时间是早上6点45开始到9点45，然后可以免费租借脚踏车，然后这里有免费的 WiFi， 然后还有 shuttle bus。饭店到惠安古镇10点、12点、1点、2点、3点20、5点半及晚上7点都有 shuttle bus， 但是大概要半个小时前跟柜台这边预约。然后这边的 shuttle bus 时间是从古镇回来饭店，早上10点、中午12点10分，还有从安邦海滩回来饭店的时间。那最晚一班从古镇回来的是下午5点40，虽然说从古镇回来的时间班次没有很多，但因为其实我觉得这里离惠安古镇没有算很远，大家慢慢散步走回来是 OK 的。这边直直走过去就可以到惠安古镇。饭店的话，你就要走到这边这个巷子进去就可以到饭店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沿路上非常多的 SPA 店、按摩店，或是你要彩绘指甲都有，然后便利商店也蛮多的。这里有一间租摩托车的店，你还记得我们之前在富国岛租机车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除了国际驾照之外，也有期待自己台湾的驾照？对，但是他们不看驾照的。对，其实没有检查，但是还是带着会比较保险啦。因为我看很多外国人、欧美人士几乎都是来这边租机车移动。然后除了租机车之外啊，这里也有洗衣的服务，1公斤35000越南盾，比刚刚饭店便宜一点。我们刚刚饭店的话是1公斤5万块，不过在饭店洗就的好处就是你不用再出来拿啦。我发现这边好像没有连锁的超市，都是这种小店，然后都写 mini mart。因为我们想要买包装的水果，这边就小超市，它没有那种大型的冷冻柜，所以要买超商切好的那种水果，在岘港会比较方便一点，在惠安古镇这里目前是没有看到。我发现我们这边的SPA店啊，都有养可爱的贵宾狗，这边的贵宾狗好可爱哟。你是来揽客的吗？白天的惠安古镇看起来非常的普通，不过晚上会变超漂亮。虽然晚上的夜景是重头戏，但距离2点饭店办理入住还有一段时间。午餐先去吃惠安古镇最厉害的法国面包。我现在来到惠安很有名的一间法国面包的店，它可以外带也可以内用。我们这次点了一个 barbecue 的跟一个综合，这2个都是招牌，一个是4万越南盾。你知道吗？这一个在台湾店至少快100多块钱，里面是有肉有蛋的。那这个 barbecue 看里面给了超多酱的。
在这里直接吃，既然没有热热的，它的面包是温的，它的内馅是偏干。我喜欢法国面包里面的酱汁要多一点，那味道上其实我觉得普普通通，没有到太惊艳。高楼面、惠安鸡饭以及白玫瑰是在惠安一定要吃的特色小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出了惠安你就吃不到了。为什么会选这一间呢？因为据说这一间是高楼面的发源地，评价也是非常的好。我看到墙壁上面有非常多的照片。虽然说它的名气很大，不过它的价格却很亲民，所以真的是非常的佛心啊。这是我第一次来到惠安吃到高楼面，吃起来是甜咸适中，不会吃起来过腻。店员跟我说，高楼面要加这个柠檬角，再加一点辣椒，才是他们当地正宗的面的口感真的非常的特殊，是我在台湾没有吃过，口感非常的紧实紧致，跟米苔目松松软软 Q 弹的感觉不太一样。另外一道非常像艺术，像是台湾的馄饨，取了一个非常有意境的名称，叫做白玫瑰。我个人蛮喜欢白玫瑰的，葱头给的非常的多。我觉得这道的特色就是要吃它的油葱头啊，咬下去好香哦，再加上一点点鱼露的酸甜味，吃起来很清爽。白玫瑰的肉在哪里？是中间这块小小的。所以吃白玫瑰重点真的不在于它的内馅，是在于它的外皮跟口感。再来这道是惠安鸡饭，惠安鸡饭它这边是用干式的吃法，一样可以加上柠檬角以及辣酱吃。它的饭还有再加了一点点的姜黄以及鸡油下去煮，所以有点淡黄色的颜色。那我们要学习一下当地人的吃法，把全部的酱料配料全部都和在一起。放山鸡的鸡肉质是真的很好的，那加上洋葱、红萝卜这些青菜混在一起吃啊，就是清爽气，吃起来没有负担。Thank you so much。刚还很热心的送我们一盘芒果，因为我跟他说我2-3年前有来过惠安，非常喜欢惠安，他谢谢我再次来到惠安，所以请我吃的这一盘芒果，非常的贴心。我刚才以为店员是看到我在拍摄，所以来跟我聊天，那没想到我看他店员每一桌都去跟人家抬杠，店员不是说只是送菜了，会去关心每一桌客人的状况。你以为这一餐是几百块、几千块的菜色吗？没有，这都是非常平价的平民小吃哎。就是死不信邪来惠安一定要吃到好吃的越南面包。因为我跟刚刚那个店员说，第一间我没有很喜欢，他非常的认真推荐我说，一定要让你吃到惠安最好吃的法国面包，这是他推荐我们的这间。首先拿到的时候，面包饼皮是热的，脆感有很好，这才是我心目中完美的法国面包应该有的脆感。我刚才看一下它里面的肉啊，给的也还蛮充实的，而且这个真的不贵，才4万越南盾而已。因为这2间都很有名，我们2个都认为这间比较好吃，推荐大家来这间。刚刚在逛惠安古镇的路上啊，看到这个芒果饼，不过大家不要被它的名字给骗哦，其实它里面是没有芒果的，其实里面包的是花生跟糖，然后外面像是麻糬，是惠安这边的特色甜点。然后另外一个也是这边的小甜点，因为其实我觉得阿婆也是很随性在卖，我就跟他说我买那个芒果饼，那顺便送我一个，他也 OK。红豆版的双胞胎结案。这2个说实在不用特别花时间去买，台湾人太熟悉了。眼前这座美丽的惠安古镇，在17、18世纪是东南亚最繁华的贸易中心，至今这里还完美保存了当时的住宅、会馆和寺庙，展现多种文化的交融。在1999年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。为什么惠安这边会有那么多文化交流？例如像中式、日式跟法式，最主要是因为岘港它有点像是海上丝绸之路的一个节点，世界各国会来越南这边进口他们的香料、咖啡，所以惠安有很多的文化交流。所以你看哦，旁边这边有广造会馆，偏中式的建筑的特色。广造会馆里面拜的主要是关公，大家要签合约、要做贸易的时候，为什么要拜关公？代表守信用。来到广造会馆后面啊，有一幅画，引起了我的注意。什么？就是你耳熟能详的三顾茅庐，那个黑面的杀猪的张飞。左边这个就是刘备，右边这个就是现在目前越南人最夯的神佛之一。关公他要去拜访诸葛孔明，请诸葛孔明出山。但是我觉得有一个最奇妙，就是这边有一个小童骑着牛
吹着竹笛，好像我老婆那个，你要跟我说你知道是谁？而且这幅画其实蛮巨大的。它是立体的哦，可以从侧面看。这里为什么叫日本桥？顾名思义，是日本人在这里留下的古迹建筑历史。所以我们在这座桥的桥头跟桥尾可以看到一个猴子跟狗的雕像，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它是在猴年的时候动工，狗年的时候完工。那同样，这个雕像也代表这里的守护神。什么样的古迹让各国元首都专程造访呢？就是这栋融合中日风格的竞技古宅，见证惠安的兴盛。到后来因为洪水导致大船进不来，经济走下坡。尽管经历洪水破坏，不过使用优良的建材，让这里保存得完好如初。We stand here. I want to demonstrate the Confucius cup handiwork by using. This cup has a small hole at the bottom. But if I pour water inside the cup up to 80%, nothing happens. 80% are okay. But when I pour more than 80%, all the water sent down come literally. Yes, this cup with a very meaningful humanistic philosophy. Anything in the life, moderation. 80% is enough. Sometimes we want too much. Maybe we will lose anything. 刚才本来要走出去的时候，看到上面神坛在上面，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啊，会让我觉得就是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你要对神跟佛要有尊敬之意，所以他把建筑的格局弄成是这个样子的形式。没想到这里也拜妈祖。由于早期华人大多是乘着木船渡海而来，因此在这栋粉红色大门的福建会馆内，供奉的是保佑海象平安的妈祖。走在惠安古镇，你是否好奇为什么这里的房子几乎是黄色墙壁呢？据说啊，黄色是皇室的代表，象征尊贵与繁荣，而且这个颜色能帮助房子散热，很适合越南炎热的天气。这间是惠安非常有名的草本茶，传统的草本，然后加上柠檬、香茅、肉桂，所以在很热的惠安，你喝这杯非常的解暑。你有看到它的中，就是小小的一间，然后还有树叶装饰，非常多的人穿着奥黛来这边拍照，而且这杯也不贵哦，19000又拿到。我们现在来到这间咖啡厅啊，比较特别的是，来到这里你会觉得非常安静。这边工作的员工大部分都是听障人士，茶馆的创办人是越南当地的一对夫妻，他们本身也是身障人士，因为知道身障人士在工作就业上非常的不方便，有很多的不便利，建了这个茶馆，让有听障的人士可以在这边工作。所以你会发现啊，沟通的时候，你可以拿着需求的方块给他们。其实在惠安这边有非常多很有特色、很热闹的咖啡厅，但是我们偏偏选的这间，也是希望可以宣扬这样子很有善心、有善意的餐厅给大家。那我这次点的是，就是一个茶的 set， 可以选3种不一样的茶品，所以你一次可以喝到越南当地不一样的特色茶，茉莉花茶、乌龙茶，或是越南当地的绿茶。茶香味还蛮重的耶，然后每个茶都有配一个相对应的小饼干，可以搭配着吃。我觉得重点也不是说一定要品尝到多好多棒的茶叶，而是来这边享受这边很宁静的氛围，以及惠安这边很有特色的古宅建筑。阿轩人在外面点了一坛热腾腾的芝麻脆饼，里面有椰丝的嚼劲，还不错。10万块越南盾哦，10块钱。哇，雨太大了。我发现到一件事啊，查了一下惠安这边的天气预报，完全是不准的状态。对，不准。气象预报写1点左右会下雨，然后下午就放晴了。结果现在3点了，还在持续的间接性下大雨。下雨天不妨来到惠安传统艺术表演馆，欣赏越南的民俗表演。入场时每个人拿到1张牌，在最后发牌唱曲时有抽奖活动。
们在 KKday 上面预约的半日游行程，5点半的时候就在这边集合，有一个招牌，中间过程有手艺的活动，以及最后我们看惠安印象的表演秀，都可以搭自烧船过去，你就不用再搭电瓶车或是招计程车过去，因为离惠安印象表演场还有一小段的距离，所以我们搭船会是最方便的。然后出示你的凭证来这边 check in。我刚刚在路边啊，看到旁边的船，不是搭那种有点像普渡船哦。我觉得那个有点太花俏到有点失去美感了。有时候灯太多，其实也不一定是好事，而且它的灯五颜六色，好像七彩霓虹灯。问一下，他这边大概15万一艘船，2个人20分钟。哇，他这有点像是私人的。我们下船之后，只要过了这个桥，就到惠安香秀的活动现场了。那我们还有一个是彩绘斗笠或是扇子的活动。过了桥之后啊，我们就右转，直直走。旁边最大栋那个是惠安印象表演秀的场地。那8点表演开始，大概7点10分到7点20分就可以先过来排队，会站到比较好的位置。时间是有一点点紧凑，因为我们大概6点才到这里。现场提供了斗笠、灯笼和扇子，平常不拿画笔的我们，赶快临时抱佛脚找灵感，还好夫妻同心，顺利完成作品啦。我们刚才画完斗笠，我突然觉得我好欠缺画画的耐心哦。偶尔来体验一下，还蛮好的。在画画当下会进入心流，你可以让自己的心平静下来。如果来不及吃晚餐的话，也不用担心，因为在会场前面啊，有一些小摊贩可以买东西。好，我们现在在会场里面啦，是可以带食物进来里面的，边看秀边吃。我觉得这真的很不错，因为有的表演它会禁止你带食物，而且很厉害是，竟然上面可以看到星辰。因为这里是露天的表演场所，天气好的话，上面可以看到星星。你之前有来看过一次，你觉得感觉怎么样？非常的厉害，我很想带老公来看一次。这是我第一次来，然后发到好多旅客特地来这边，所以我们就拭目以待这个精彩的表演咯。我真的很推荐这个表演呢！我没想到它的场景、光影、现场的实体的布置哦，都很到位，人员的配置至少超过200位以上。它每一幕我其实都蛮有印象，例如像婚礼，或者是他通商的时候，有各个国籍的人来这边交流，氛围或者是他人员的舞蹈表演，非常的整齐，而且有快慢，有对拍，整场表演我觉得有做到起承转合。该进的时候有进，该热闹或是欢乐，他都会把这个带到位。因为场景很大的关系，我可以从左边一直看到右边去，每一个场景的角落基本上都有配置人员，有点像是看小人国一样，你可以看到每一个小部分的人他们在活动在做什么，非常的有感觉，不用怀疑，这个真的非常推荐。看完表演还意犹未尽吗？回程有放水灯的活动，现场工作人员会帮忙拍照。由于船身较高，所以贴心的提供专用工具。这是我们今天晚上的房型，哇，一样这里有非常多的画，住在这里我都觉得我自己好像有艺术气息了。然后前面有个大电视，有一个小沙发，免费的水、咖啡、茶包，迷你冰箱里面的都需要另外付费。像可乐的话是2万块越南盾，这边有 room service 的菜单，价格都是在10几、20、30万越南盾之间。我很喜欢化妆台紧邻着窗户，为什么？早上的时候化妆光线比较充足，对女生来说非常的 OK。等一下，我这边有一个皮带在这里，等一下这里面到底是什么？所以这应该是装饰用的吧。然后我们的床，双人床，不过这双人床的尺寸是比较正常一点。那个小窗户很像阁楼，看出去对面就是矮房，还有一些稻田。其实我一进来觉得
讶异的是，怎么有一个浴缸？我纳闷，这真的是可以洗澡的浴缸吗？让我们来开水看看。哦，真的有但是谁会在这边洗澡给外面的人看啊？没有就穿泳衣洗啊。不过旁边配这盆花真的很漂亮真的好法式风情哦。而且大家仔细看这视野真的蛮好，旁边绿意盎然的前面，我应该有正常一点洗澡的地方吧？它的浴袍为什么是这样放？你有看到它自己有一只手插里面，献出你的心脏。然后旁边这边还有2把伞，直接放在房间里面给你使用。因为其实我发现来越南这边天气预报不是很准，它没有浴室隔间的概念，脸盆就在这里，然后浴巾，看一下基本的备品，牙刷、梳子、浴帽、棉花棒，然后那应该是刮胡刀，旁边洗手乳，室内的就是那种圆蓬蓬的淋浴间，然后厕所，所以就没有浴缸啦。你要浴缸真的是去阳台洗澡给对面的邻居看。这一晚的住宿费是2个人1间房，大约台币1800。不过我们今天 check in 的时候，柜台小姐有跟我们讲，还有免费帮我们升级了房间。睡醒后，这间像美术馆的饭店，早餐到底吃什么，又有多丰盛呢？跟着我们去开箱吧。下一集要挑战超刺激的竹篮船 ，CP 值高到破表的龙虾海鲜火锅，前往在地市场买水果，开箱超隐秘度假村，记得订阅才不会错过哦。喜欢这支影片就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然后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我们是创世小夫妻，下集见。